任由着你来了，你笑了，你走了，不看我一缕。快睡午觉吧，晚上抖音。睡了。拍拍，关，快点关。我明白，太放不开你的爱，太伤心你的关怀，分不开，想你算是安慰还是悲哀。你为什么要跟我分手？你渴吗？你回答我，你为什么要跟我分手？你饿吗？你不要问我饿不饿，你为什么要跟我分手？你冷吗？你到底爱不爱我啊？叫他们开了空调好了。我妹，你骗人！上次跟你吃饭那女生是谁？我干妹。你骗人！上次跟你遛狗那女生是谁？我妈。啊！你又骗人！我不管，我不管，我不跟你分手。你要是跟我分手，我就死给你看。那上次在夜店你给他电话那个男生是谁？